西方媒体用的词儿，比如说你定义就是 invasion。但是我不知道在之前，比如说美方对阿富汗、对伊拉克采取的一些单方面的军事行动或者侵入方面，你们当时用的是什么词？是用了侵略呢，还是用了别的什么词？包括他们军事行动没有任何法理依据的，没有经过联合国授权的行动，伤害了那么多的无辜平民，造成了那么多死难，无辜的时候，无辜平民伤亡的时候，你们当时用的那个是什么词儿？我们回去可以再找一下。